我们这边将来介绍 ASP.NET MVC 多国语系机制，由浏览器的预设语系选择页面语系。在 MVC 里面，我们这边将来示范如何在检视页面中，我们提供一段文字。那这文字我们会依照目前浏览器的显示语系来去自动的去显示出符合这个浏览器这个语系里面的这个文字的语言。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相关范例。我们可以看到在画面上面有一个测试这个繁体中文的字，那这个字呢是我们依照目前浏览器它的显示语系就是繁体中文的语系，所以我们这边就显示出测试这两个字。那假如说今天浏览器显示语系是英文的话呢，那这边显示就会是一个 test 这样的文字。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就会透过这范例来介绍我们在 MVC 网站里面有关于多国语系的这个切换的这个机制。好，那接下来我们直接看一下程式码的部分。我们开启 Visual Studio 编辑器，我们在 Visual 资料夹下面的 Index 这检视面档，我们打开。那我们这边有提供这次范例的相关说明，大家可以看一下。好，那下面这边还有一些其他的说明，那我们给大家也看一下。OK， 那我们直接往下看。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我们有个 P 标记，那这边有使用资源档的一个里面的一个项目名称所设置一个叫做 Test 这样的一个标题。那这个标题的话，它里面会呈现出来的内容呢，就是我们依照浏览器它判断的这个语系，那它会去输出符合这个语系相关的这个标题的文字内容。所以我们这边前页有做一个这样的设置。那这个的话等一下会搭配到我们等一下介绍这个 APP Global Resource 的这个全球资源档的部分。那我们在 VDA Config 这边有设置的这一条，那它会让整个网站呢进行所谓的自动语系的判断，所以我们放的这个东西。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我们的 APP Global Resource 这里面呢，我们有放置了一个预设的资源档。那这个资源档它是后面是这个 resource， 我们可以打开。那你可以看到它这边有个项目的名称是 test， 只是测试。那如果我们做这样设置的话，当检视页面它都找不到任何的语系的项目的情况下，它就会跑来这个资源档里面找。那所以它就会显示出来就是这个测试的这个值，然后当然是搭配这个名称这样子。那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还有其他两个，差一点是在不资源档后面呢，它是点 JP 底线 JA 底线 JP 跟后面点 EN 底线应该是横线的 US， 有这两个人名称语系的名称。那这个语系名称是在哪里？是在这边，所以大家可以参考这个常用的语系名称。那浏览器呢就会依照它所比对到这个语系的名称，然后去执行到这些好相对应的这个资源档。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一个，这个资源档打开它名称一样是 test， 所以名称大家基本上都是一致的，都要是用这个名称来做辨识，不同是在后面的值的部分。所以假如说你今天是一个英文语系的档案的话，那它就会去显示出这个 test 这个值。那假如说我今天是日本的话呢，日本语系它就会去显示就是这个日本日文的这个测试的这个值的部分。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去做到一个，我们的名称其实基本上都是固定这个 test， 但是它会依照浏览器目前它显示的语系，然后去显示出符合这个语系的这个语言。好，那语言文字的话我们就是这样子来做设置的。 OK， 那所以说当这两个语系都没有的情况下，它就来执行这个。所以有的人这边也不会打，如果这边不打的情况下，就会让上面的这个文字是变成空值，就是它都不会做任何的显示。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示范一下怎么样去加入一个这样的语系档。所以我们先把原先的部分我们把它先备份一下。好，那我们这边直接来产生，我们在专案这边我们加入一个叫做加入 ASP.NET 资料夹，那一个叫做 APP Global Resource 这个。好，那加入之后呢，这边就会跑出一个这个资料夹。那我们这边的话开始加入它的一些资源档，所以我们这边有个资源档。那这边的我们的项目名称好用成原来的就是这个我们用它这个好了，项目名称用它这个预设的好 resource 1。 那这个的话就是大家都没有的情况下就会读取这一个，所以我们这边的话一样用个好 test 的这个名称。那值的话呢我们用个测试222。那这个存档之后我们再加入其他的资源档的名称。那这里的话我们直接来复制一下这个名字部分，
好，那我们这边加入资源档。那资源档的名称的话，我们这边就选择这样子一个名字，然后按下确定。那这时候呢，它没有显示出这个哦，因为我们好像有多个点的部分。OK， 所以应该要先直接，我们先删除好了，重建一次。然后我们一样，后面来个点 ，resx， 就是它加入一样，它的副档名。OK， 所以我们就是这样子设置，然后按下确定，然后这时候就可以看到好是一个这样子的内容。那我们这边的话一样，我们加了一个 Japan 的。OK， 一样哦，有给他这个副档名的名字，啊，确定。好，这时候我们建立完了这两个之后呢，我们来把他的这个值呢，好，稍微打一下 test， 然后 test 333。那我们在Japan这边的话，我们也打一下。那名称好都一样。那这个的话，我们直接打好日文的测试。好，那这是我们，因为我们不会打日文哦，所以我们先用这个名字来代表一下。那一样，那我们存档之后呢，接下来我们直接来建置方案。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检视页面，先从这种最好重建，然后再建置会比较好，比较不会有问题。理论上应该会有错，因为我们 Redux 的改名字的不是哈。你可以看到我们是用原先这个，所以我们要改一下名字。我们这边现在是改成用这个 one 的方式，所以说是这一个，可以发现好像才能够细节得到这个 test 的项目名称。那我们这边直接来检视面改完不用建置，所以我们直接来重整页面。好，可以看到现在是测试222，也是我们刚才所新建立的这个 APPGlobal 的这个 Redux 的这个全球的资源档的部分。好，那这样就可以完成了我们哈这个检视页面有关于文字的依照多国语系它所判断出来的这个语系的部分呢，来去做文字语言的切换。好，我们这边就介绍多国语系由浏览器的预设语系选择页面语系的这样的操作，那就说明到此，谢谢。